我不会抱。就抱抱啊，举高高。小宝贝，该起床了。我现在不能起床。你又生了不能起床的病？我没有生病。那还不赶紧起来？我的被子生病了，我要照顾它。被子乖，抱抱。做大人真是太爽了。猫哥，求你办个事儿呗。滚猫，还不过来加班。我不想做大人了。亲妈，请收下这个宝宝。从今天起，妈妈要减肥。减肥是什么？减肥就是妈妈要变瘦。那多吃瘦肉就可以瘦了。为什么？因为瘦肉有瘦字呀。小花多浇水，快快长大哦。猫小帅，你在干什么呀？妈妈说要多淋雨才能长大。妈妈说的是植物。要吃芋圆，要喝奶茶，要吃烧仙草，要吃炸鸡，要吃薯条，要吃汉堡包，要吃泡面，要看动漫，要刷手机，要睡懒觉，要玩小游戏。猫小帅，你晃晃头，怎么了？有没有听见你脑子里的水声呀？猫小帅，睡觉了。妈妈，我不想睡，你给我讲故事吧。啊？从前有个小宝宝，总是不睡觉。啊，后来呢？后来啊，他的巧克力、棒棒糖、蛋糕、饼干全没了。脱发这方面，防脱发是不可能的，这辈子都不可能防得了脱发的。熬夜是要熬的，地考是不能的，就是戴个假发安慰一下自己，才能维持了生活这样子。扫码支付真是太方便了。老奶奶买包子没付钱。我付了呀。你没有，你只给了叔叔一张纸。哼，我才不会像他们那样点头哈腰。那个，你的腰本来就是弯的。床前明月光。Nice cat! 点击订阅我们吧。